那言儿呢？你和他……他要离开一段时间了。离开？去哪里？自然是回家了。青羽大哥，不要当着落雨哥哥谈我的实力。言儿，好久不见。青羽大哥，好久不见。我临走前本来也想去找你的。找我？落雨哥哥，我待会再去找你。那你们先聊。想不到你竟是堂堂上级神人，你瞒得我和落雨好苦啊。你现在也能一眼看出我的实力了，进步很大哦。放心，我不会告诉他的，让他这傻小子自己去猜吧。说吧，有什么事找我？我这次来是和大家道别的。哦，姥姥让我跟她回神界，也不知道何时才能回来，所以我想告诉你，其实赠予你江兰界的兰书就是我亲叔叔，而江丽就是我亲姐姐。我早就该猜到的，你和丽儿那么像。幸好你没忘记她，要是你做了负心汉，我第一个出手教训你。丽儿她怎么样了？很不好。多年之前，神界发生过一次惊天战斗。奇怪的是，从那之后，追求姐姐的人就变得很多很多。这其中实力最弱的人，也是下部天神。那个周显也在其中。不过你也别灰心，兰叔可是把自己手头的第一灵宝江兰界都送给你了，自然是极为看重你。不过我得提醒你，在渡神界的时候，可别用出江兰界。为何？此事你无需多问，只要记住，神界并不是你想的那般简单，涉及到宇宙的运转，牵涉到无数的宇宙空间。所以要是不想一飞升就被人盯上，就别使出江兰界。这可是你的底牌，要藏好。多谢姥姥指点。还有，不要鲁莽的去找我姐姐。等你实力到了，自然有机会相见。未来的姐夫，你可要努力，别让我姐姐失望哦。好，原本我还以为凭着自己手中的宝物渡神劫自然无虞，现在想来还是把神劫想得太简单了。我这就去闭关提升实力，争取早日飞升神界。原本以为在仙魔妖界不会有人能够打开我留下的禁制，没想到竟然被你发现了，说明你的灵魂境界倒是不错，已能堪比神人。前辈难道不会认为我就是来到仙魔妖界的神人吗？我的迷神殿对于神界之人是有禁制效果的，就是神王想要进来，也要花费大力气，而且强行闯入的话，迷神殿也会自行毁灭。神王？如今你便是唯一有机会获得我迷神殿重宝之人，当然，能不能拿走，还要看你的机缘和能力。你可对神界有所了解？晚辈并不清楚。神界乃所有宇宙空间的顶峰，空间内蕴含着神灵之气。刚飞升的神人会被神灵之气压迫的，只能勉强走路。神界高手，简单来说可分为2大阶段，一个是神人阶段，一个是天神阶段。每个阶段又分为上、中、下3个等级。神人灵魂为灵魂金丹境界，而天神灵魂为灵魂化阴境界。同时，神人使用的力量只是神之力，而天神使用的力量却变成了天神之力。天神最强大的便是对空间的掌控能力。原来神界的高手是这么分的，不知前辈是何境界？我方才所说的神人、天神只是主要层次，我自己便是上部天神境界。那前辈岂不是神界最强境界了？非也非也，上部天神之上，还有完全掌握了空间法则的神王。神王在神界几乎是无敌的存在。几乎？难道还有更强的？神王一旦完全掌控了时间和空间2大法则，便是天尊了。传说中，天尊既可以开天辟地，
也可以毁天灭地。即使灵魂被灭，只要真灵还在，天尊依旧可以死而复生。这就是天尊的能力，绝对无敌。神界如此等级森严，岂不是只能按部就班升级？不然，要知道，实力虽然重要，一把好的武器也不可小视。只要你有好的武器，在神界一样可以越级杀人。而我，就是专门帮人炼制武器宝物的炼器匠师。此枪乃我亲手炼制，虽然只是上品天神器，但也无人敢小觑。是灵。没有元婴之人，倒是世间少有。碎体。多谢前辈手下留情，不过前辈怎知我没有原因？此枪还有碎体噬灵2大功效，就算躲过直接攻击，也会让对方遭受噬灵之苦，而你却能不受其扰，足见你与这枪有些缘分。不像那些神王，也不问缘法如何，只知一味相求。神王也会有求于前辈？那是自然。外面已经守着6位神王了，您仍是不见吗？由他们候着吧。炼器之道，何谓尽头？何谓王者？以天神境界炼制出鸿蒙后天灵宝，放眼整个神界，也只有主人一人能够做到。可那也只是鸿蒙灵宝而已。难道这炉中是？是，就是天尊灵宝。可惜还是失败了。前来求我的那些神王，纵然已经站上神界巅峰了，却无人敢求一件天尊灵宝。只因他们知道那是天尊才能使用的武器，无人可以炼制出来。但我不信我做不到。阿福，我要出发去寻找一些东西了。我有预感，这次一定会成功。那么，这里便交给你了。阿福领命。天尊灵宝，小贝，你我既是有缘之人，我自然不会让你空手离开。但你能从迷神殿带走什么，还要看机缘。何谓机缘？前辈，前辈！可惜几棵树又拦得住谁？看了这么久，竟毫无变化。哦，看似毫无变化，其实就是千变万化。不对，就算骗过我的眼睛，我也可以确认，此处就是这法阵的边界。
你也坚持不住了。这下，看你怎么变！破阵！